们是挺郭台铭的，所以我们坚信明天他会被征召。那我怎么？如果要改口供的话，也要明天才能改。因为刚才在天成那边，好像后来又转过来，是因为有些压力吗？也不是，因为我们总常委的代表，我就刚才讲过，就是我们家是我大姐，然后议会的总常委的代表是我们蒋议长。那现在好像已经传出说明天是会征召侯友宜，而且就是北北基桃四个县首长会过去。如果征召侯友宜，我们也是会全力支持。我觉得朱主席是最想赢的那一个，我相信他始终是最想赢的那一个。我的想法，我先说我的想法，我们就是希望台湾是一个和平的地方，然后一个可以繁荣，然后一个有一个有为的政府。那他也表达这个意思是不错，因为整合是不管谁出现都要整合，所以都是一个好的结果。我相信因为这个机制就是征召了，就是我们的国民党的机制其实就是征召，那输赢来做一个最后的结论，所以就是其实朱主席要负最后的承担。